起树立。好，再来。生活中有晴天，有雨天，用快乐的心情过每一天，毕业快乐，耶！毕业生，毕业快乐，鹏程万里。祝福全体毕业生鹏程万里，毕业快乐，耶！各位亲爱的六年级同学们，你们要毕业了，希望在未来的日子里，你们能够勇于接受各种挑战，让自己的潜能充分的发挥，以后拥有更美好的将来。祝大家毕业快乐！祝大家永远身体健康、平安快乐！祝各位同学毕业快乐，鹏程万里！恭喜你们要毕业了！老师从你们作品里面呢，发现你们有好多的创造力，希望你们带着这个创造力去开展你们未来新的生活以及学习。毕业快乐！恭喜你们毕业了。那老师在这边要祝福你们升上国中之后，做任何事情都能够顺利、圆满、成功。祝福你们！各位亲爱的小朋友，恭喜你们即将完成小学阶段的这个学习，在未来人生的旅途中，还有更多要学习的课题。在此，老师祝福大家都能够得如所爱，爱如所得，并祝福大家国中阶段学业进步，身心愉快，大家毕业快乐！各位六年级即将毕业的